有客户说他吸气能吸，但是水排不出去了，所以说不能脱水啊。我们去看是什么原因。就这个洗衣机是个惠而浦的，现在这个里面是有水，洗可以。那么直接来试一下脱水。有声音，那就但不这干。个水好像排不出去啊，嗯，不好好像干。没反应，听不到水流声。这个好像是那个排水阀的声音啊，直接把后面拆下来看一下。进水那个保险阀是拆掉完的。不用，没事。哦，这个壳子你自己拆的是吧？对，像这个白颜色的就是一个排水阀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有没有拉开。把电插上去，你按一下脱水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启动了。哎，好，好像不动作，拉不开，好，关掉吧。拉一下，出去了吧？对，那这个就是又关掉了。排水阀坏掉了，我们就需要更换了。水管拆掉，洗衣机放上。这个就是排水阀。这里有个拉伸，这两面是一个固定螺丝。先直接剪掉，现在就把这个换上去。再把这个线接上去，这个线啊不分正负极，随便接。好了，就这样，然后我们把它扶起来试一下，再进去试一下，也试一下脱水。我来看一下这下面。对，已经拉开了，这样就对了啊。现在就在排水状态，可以了，非常快。用这个洗衣机就没问题了，不排水，就是这个排水阀坏掉了，一换就好。这个问题啊还挺多的，好，搞定。